想要讲明世界风险，错位草前天，可有人追求空间，一堆风险，死拢死袂去。你要讲啥物公民，啥物公义，莫出一支嘴，拜托一定爱相信资源，勇气努力一条直直，一直行伫自由路上。你是男子汉，用嘴推动国家进步，大表恁爸无遗憾。我就是生伫台湾，这片土地相对较敏感，若莫作笑啦，啥物看啦，啥物想啦，较勇敢。但好一讲日办事，伊若无管的时，做一人去打死，就算再要袂讲，得记台湾腔啊。Let me stand up like a Taiwanese， 加做家当当的态度，面书见识恩文强啊。生伫台湾，认同台湾，骄傲读脚也好公关，就算死伫台湾，不愿导航前袂单地用。我唔甲你等的队伍向前带头地南洋，大家只手举好关心国家运动啊。互人糟蹋地开百年来，笑声甲目屎，关山甲大海，若认真讲起来，咱搁伫忍咧。这新的社会，新的笑话，新的团体，新的少年家的自由，原来会哭会甜会疼，拢是真的，毋是假。迄故事像电影咧搬的，剧本是用回来写的，食的老的细，看到亲戚大过穿西装的，咱的一个伫位倒的门房顶的尸体，后壁是因干的伫咧摕。四月伊目客，月流目阮找，无人输的骨头，我甲我这客像肉丝打青菜六硬。一阵来的红毛的，长线的，客家的，抓酒的，江苏的，咱的做工啊是用青春甲心啊去换来的，自由是用棍啊讲的，推的站的，最清强的，高我味的，甲好人用口甲前的，目睭紧紧看的，这个热情的、善良的、野香的、拜拜的，进往来甲建筑的、美丽的国家，当时会变新的。自由是经过偌济人牺牲性命去争取得到来的，你知无？对，文言应该是要变好，这个好。这里不是一条船，你来了没想带着踩着土地在这乞讨玩，在讲些干着躺着赚，当爽的关不爽就关，把枪对闪的望对岸，把这当你跳板。一个一个消失，下个该谁自救？来回思索，在被自首之后是否还会自由？在那里没有童话，只有星球，不理轰炸，没有尽头。什么中华，什么民国，你怎么还没死透？想着此刻怎么会有假的民众党？没有立场，中心思想，讲话像是凭空想，还想当领头羊，你休想。心中想着投机，口气有点油腻，选举象征金钟奖。母亲是山，母亲是海，母亲是河，我们的时代哪条路线在这处境是河？层数不清的不幸，不停一犯再犯，人陪着我们呼吸，是我们的母亲，名叫台湾。选举象征金钟奖，怎么会有假的民众党？这个国家当时会变新的。选举象征金钟奖，怎么会有假的民众党？这个国家当时会变新的。运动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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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运动啊。